各位大家好，我是邱依妮老师，又到了我们活力乐龄健康有氧运动的时间啊，在上课之前一样来一个小叮咛，请大家多留意自己的身体状况，然后呢四周是否安全啊，例如家里有桌子椅子啊，请特别移开，给自己一个安全的空间，然后我们就准备来动一动了，准备我们的暖身运动啦。好，我们把右脚做踏步摆动，轻松就好，身体慢慢加热，暖身，踏步摆动，继续踏步哦，轻松踏就好，因为我们现在正要让身体慢慢的加热暖身。好，慢慢转动，那我们可以加上脚步的移动，再往前走走走，往后移动脚步，再往前走，再往后退退。好，再一次，都是走路的轻松动作，后退，走路的轻松动作，后退，很好，我们做叉腰踏点，轻松点点。好，我们先练习脚，脚尖就好，轻松点，轻松点。好，你要加上你的手背动作哦，踏点。所以我们的脚呢，还是在摆动。只是加上手背动作，慢慢幅度我们会增加，所以我把手背提高化开。好，刚刚是小幅度的啊，低于你的胸口，现在大幅度的高于你的胸口，好，往下踏点，收手背稳定哦，向内收，向内收，向内，好，手背掌心上，我们的脚都是这样摆动而已哦，轻松摇摆，右左右左的摆动，四三二，好，画手背，左肩关节的转动，肩关节活动肩胛，准备好双手。摆动，看。
夹夹夹在前敲，敲打敲打四三二，好，来推掌推。我们刚刚的握拳敲打，现在击掌推四三二，手背打开。各位亲爱的，我把手往后夹夹夹，五六，好，改变手的幅度上。你把膝盖屈膝弯弯就好哦。好，往地板拍呀拍呀，很像在运球的动作。五六，好，再一次前面正面推推推推推掌，准备打开旁边。好，往上面推开，运球下下，再继续前面推，前击掌。打开旁边，再往上上上上，再往下运球下下。我们再来敲一次哦，前面击掌，往旁展开展开，往上推打，往下运球。好，准备回到叉腰，小心哦，膝盖放弯。膝盖保持弯曲，弯曲，轻松移动，移动我们的弓箭步，右左。好，麻烦大家拉开右手背，右手往左边的耳朵看，这样子摇摆。那脚我们就是把它做一个摆动的屈膝摇摆，请继续脚移动。那如果你觉得累的话，我们的脚也可以不移动，只要让手背这样子摆动就好哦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来换边的叉腰，一样摆动。准备好，左手拉开，左手背贴近耳朵，往外拉开，弹侧弹侧盖弹。侧盖盘，侧盖，好，这是单手的摆动。我们待会会活动加大双手了，四、三、二，好，双手一起上下上下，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，上下，好，脚可以保持屈膝，不移动也可以，好，就这样轻松摆动，四、三。好，把两手回到叉腰位置，呼气，下上下上，胸口整个弓背，弓背含胸，收放收放收放，整个四三。好，我们上背热起来，再将踏步，下背的脚活动会比较大哦，请大家小心哦。如果有觉得累的话，请要量力而为，自行稍微休息一下哦。喝喝水也可以啊。持续来哦，五、六，好，脚跟点地，这是前点推掌，前点推掌，四、三，好，来一个旁点，有没有发现我们变成脚尖？脚尖。脚尖外，脚尖，脚尖外，四三，好，前面点，前面点地推掌，前面点地推掌推，脚跟点旁边，脚尖，脚尖外点外，再一次前推，前推掌，再起掌前推四三二，旁边外侧。外脚尖四三，我们再做一次，加油加油！脚跟前点，前点推四三二，脚尖外侧，外侧四三二，好，来我们擦地手肘。哇，大家一定有感受到流汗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手肘关节继续踏拉。点地哦，好，再把幅度加大了，踏点地的摆动，整个做一个大的摆
左手
手背往前，让双手帮忙，慢慢的往上带，轻松，右左右左右左，轻松摇摆一下，在我们的耳朵两边，准备打开手啦。
前奏会有一个上课的钟声响，然后呢，接下来你就是把手背往上举，拍一下，蹲一个，所以我们是拍手蹲，拍蹲拍蹲的动作。好，拍蹲动作之后，再把你的手直接往下敲打，哦，哪手都没关系，你只要这样上下轻松摆动。二头肌的运动就这样上下动，好，那个就是我们的前奏的动作。好，再一次哦，你看钟声响哦，上课了，我们准备拍手拍手蹲屈脚，两个八拍之后呢，手背下来打上下打，一样的两个八拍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进入我们的第一组的动作，我们右脚分左脚分开两侧，所以我们是右踏点右拉手，右踏右手，左踏左手，所以这个手肘往腰位置收，手肘往腰的位置收啊，前面一样两个八拍的单手踩收踩收拉进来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之后会双手一起拉，双手双手双手拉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好，那双手后面我们再来加一个拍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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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再第一段重复这个两次，所以我们又回到单手拉收，单手拉收。两个八拍单手拉收，好，一个八拍五六七八双手，然后刚好双手间拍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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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简单对不对？好，刚好合掌的手心我们把它收进来中间，准备做踏步摆动手背，那我们的手是这样右左右左五六七八，然后从右绕右绕，一样合掌，合掌之后我们要分掌，右分开左分开。好，那我们来讲解脚的部分，前面合掌我们是用踏步来搭配合掌动作，踏步三次，五六七八分开，右走右看，分开，左走左看，再来一次，右左摆动画手，一样的分开走动，分开走动啊，这个第二组的简单动作。好，那我们来到了第三组的动作，我们把手背打开看一下，好，打开看一下，那我们要加上膝盖的关节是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然后分开右边左边之后，我们回到了中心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刚刚的手是这样，右二三四，左二三四的摆动，手记得要拨开，然后把手爱自己保护自己，做一个摇摆，你可以屈膝蹲，然后来一个爱心，可爱的大爱心，再一次哦，分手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然后把脚合进来做摇摆屈膝， love you 爱你啊，一个爱心的第三组动作，是不是很简单啊？我们就这样子的重复的动作，然后呢，中间我们搭配音乐，还会有一个音乐的间奏。那间奏呢，我们把双手往上推高。如果你觉得想要把活动再加大一点，那以自身的力量哦，我们往上提气，往上，然后做一个划开，像你在游泳的蛙式手。再一次推掌往上，再把手蛙式的游开，然后我们又重复音乐刚刚的分解的动作啊，让我们
来搭配音乐试看看这一首《日不落》。我们再来一次上课起掌，开手蹲，掌拳向下，大家来记一记第一组动作啦。单手合掌，右走，左走，再一次合掌。
左，右左摇摆晃晃，汤往右，往左，擦腰拨开右，擦腰拨开左，摇摇摇 摇，爱心在。最后的放松时间啊，记得伸展一下，把整个身体扩大下来，放轻松。好，预备，我们把两手往上提气合掌。好，再慢慢的延伸，红坐单边，身体来到右侧延伸。好，慢慢的保持自然呼吸。停留一下，彻底的伸展。好，先回到中间，再一次提气。好，身体来到左侧，啊，一样再停留。我们再停留两个呼吸，轻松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回到了中间的位置，那你把手背慢慢的降下来，停留在胸前，我们做上背慢慢的扭转。好，看到的是右后侧，慢慢的把身体转回来到左，顺着左边左侧看，再一次回到中间。好，我们再做手肘架着往右边。好，第二次的方向可以再多转一点点。好，回到中间。好，反向左边扭转。中间还原。好，我们把手背往上往外大大的打开，轻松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右脚左脚打开，肩膀同宽的位置。好，拉起我们的右手背，然后把你的左手撑腰，膝盖微弯蹲，下背稳定，再多一点的侧伸展。好，我们做单手的侧看，上方活动上背幅度更大了。好，慢慢回到中间，我们把右手叉腰，左手往上提起来。好，再往我们的右侧延展，停留一下，哦，舒服的伸展彻底。好，手背还原。好，把它打开，接下来幅度又更大的扭转，请你把右脚放到左脚的后侧，好，把它停留在这里，准备把你的右手旁放开。好，把它右手搭着你的左肩膀，然后用我们的左手推着右手肘，然后把它做一个扭转，左手有一个辅助的力道，把它推向后侧。好，停留之后一样推着不放开，我们把它拉起来，绕过头，然后一样抓着它，再把它往下左侧伸展拉开。哇，现在应该有感受到右侧伸展，哦，包括你的腋下整个都紧绷紧绷着了。好，我们慢慢的再打开，大概肩膀同宽的位置，小心脚步缓慢的左脚放到右脚后侧，一样的我们拉开了左手背。好，左手慢慢的搭在你的
右肩膀上方。现在用我们的右手肘托住左侧，然后再把它扭转，啊，有一个一样辅助的力道，推转腰背。啊，我们停留，才有感受到肌肉的延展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往上拉，绕过头，好，抓着它，一样的再把身体做一个反向的延展，啊，整个左侧腋下，左侧伸展，曲线明显，延伸一下。好，小心缓慢的，我们回到中间，打开一样的肩膀同宽。好，我们把两手从旁边包覆进来，食指扣环，拱背含胸，缩腹，整个舒服的上背，再把它往上拉起来，掌心顶天。好，一样的，我们把手背再做一个包覆的动作，包着包覆自己，感觉头部一样的放轻松，再把它往上拉提，延伸。好，把手背打开，两手的手背黑的往上，手背白的是我们的掌心往下蹲，黑的是我们的手背往上提，白的是我们的掌心往下，就这样子的手腕关节拉提，下蹲，拉提，下蹲，屈膝，最后一次拉提，下蹲屈。好，把脚慢慢的站稳，然后颈部的伸展动作，右侧舒服的停留。好，我们停留在这里之后，加上右手慢慢的拉起来，放在左边的耳朵，然后把它停留一下，稍微的往我们的右侧再多一点点的倾斜，感受颈部的伸展动作。好，慢慢的手背打开，头回到正面。好，反方向来到了左侧，停留之后一样的慢慢提起左手放在右侧的耳朵，然后把它往我们的左侧再多一点的伸展颈部。好，我们准备慢慢的手放，头部还原。好，你把右手左手搭在你的胸口，然后把我们的手往下压，然后你再把下巴往上提。哇，这时候颈部的伸展更多了，延伸。好，慢慢的还原回来。好，把双手打开，肩膀关节做上肩下放，提肩下放，拉提，慢慢的进行，上下上下，上肩下放，最后一次。好，我们做双肩提转，缓慢的啊，因为现在我们进入的缓和动作，所以缓慢的进行，小幅度的降下来，往后拉提。好，反向转到肩胛，提肩前回，提肩前回，最后四三二一。好，我们把左手搂着你的右边的腰部，右手的手背我们加扭转。好，右后转，拉回来，右后看，所以我们做右后单转，脸颊跟着绕过去，
好，回到了中间，接下来左手搂着右侧的腰，左侧的腰部，然后把我们的左手背转到，左手背转到，搂着我们的左侧腰部，完全不动。然后你把上背的环绕很舒服的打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手掌一样的推到中间，然后膝盖半蹲，再把你的右肩高于左肩。好，提起来，左肩高于右侧，再一次回正，右肩高于左侧，然后你的脸颊也可以再提拉，右翻侧看。好，中间，左肩高于右肩吧，然后把脸颊往左侧看。好，请回到正中间，我们把它右左摇摆哦，尽量控制在下半身不动哦，把腹部收好，肚子收好，核心稳定，这样子的摆动摆动摆动，最后四三二一，双手中心向上延展。好，在这里做一个深层的吸气吐气，吸气吐气，双手贴近耳朵，吸气吐气，最后一个吸气吐气。好，我们打开了双手背。好，在这里把你的右脚左脚收进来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下次见，拜拜，记得多喝水。